青春环游记3》在千呼万呼中播出了，秉承第2季的热度，第3季有杨洋等新的嘉宾加盟，攒足了观众的眼球，期待值持续升高。但希望越大，失望就越大。从播出的2期节目来看，观众普遍反映是不怎么好笑了。在豆瓣上暂时还没有对节目的评分，但从伴有评论来看，几乎清一色差评。从前2季节目评分来看，第1季5.1分，第2季上升到7.4分，这分数可排进国内综艺年度评分前10名。如今第3季惨遭滑铁卢，这背后的原因究竟为何？赶紧跟小编来一探究竟。Hello， 宝宝们，咱们又见面了。首先，咱们要弄明白为什么第2季为何热度和口碑起飞。小编认为，主要原因是换人了，导演换成了《王牌对王牌》的制作人吴彤，固定嘉宾有贾玲、朗朗、范丞丞、杨迪、周深。除了范丞丞，其他4人都是新加入的。不得不说，吴彤的眼光是挺毒的，这几个人起了很好的化学反应，玩起了户外版的《王牌对王牌》，尤其是周深的综艺效果出乎意料之好，成了妥妥的收视奇兵。正因为《青春环游记2》火了，所以第3季继续由吴彤做导演。这一季吴彤显然是有野心的，打着弘扬传统、优秀民间文化的旗子，将节目档次拔高，另一方面又要保持节目的热度，所以这一季的嘉宾除了有老成员贾玲、范丞丞、杨迪外，还新加入了宋小宝、汪苏泷和杨洋。想法是好的，但呈现的效果却不尽如人意。就以宋小宝对比周深来说，前者是国内知名的2人转戏剧演员，后者是拥有天籁之声的歌手。作为一档综艺节目，似乎宋小宝比周深更合适，估计吴彤也是这么想的。但从节目效果和观众评价来看，一边倒地偏向周深，这说明了什么？小编认为至少有2点：一，综艺节目请对了人很关键。近些年国内综艺蓬勃发展，节目同质化越趋严重，于是乎决定了一个综艺收视和口碑的关键因素就是看人，看节目是否请对了人。这看似简单，但实际操作却不容易，需要制作人非常用心，周思考量。比如之前持续霸屏的《披荆斩棘的哥哥》为何能火？因为有诸多吸睛的哥哥，如初舞台惊艳全场的奶爸李承铉，好笑好玩的大湾区五仔，反差萌的赵文卓等等。吴彤的得意之作《王牌对王牌》真正火起来是靠找来了沈腾和贾玲这对活宝常驻。《青春环游记2》大受欢迎，也是因为请的固定嘉宾都有路人缘，接地气，配合默契。贾玲、杨迪这俩综艺大咖不用多说，周深和郎朗这对波斯猫兄弟也是大受好评。总的来说，嘉宾要跟节目的气质吻合，咖位如何不重要，重要的是要让观众看得舒服、轻松、释然，不尴尬。2，戏剧演员不等于综艺咖。综艺节目的井喷造就了国内一批深受欢迎的综艺咖，这些人的普遍特点是要么综艺相关信息储备量大，能恰如其分的抛梗和接梗，如大张伟、杨迪等；要么笑长在脸上，极具观众缘，如岳云鹏、沙溢等；要么最厉害的2者兼而有之，如沈腾、贾玲等。这么一看，作为戏剧演员的宋小宝竟然不在列。其实这也不奇怪，台上的宋小宝和台下的宋小宝判若两人。往往很厉害的戏剧演员在日常却是沉闷乏味的，比如大名鼎鼎的周星驰。《青春环游记3》中，宋小宝不说话时是很安静，表情严肃的，跟其他几人明显不搭。一说话他又容易抢戏，忽略了其他人，而且他年龄偏大，与年轻嘉宾有代沟。如第2期节目例行的猜歌环节，对当下比较流行的歌曲，其他4人猜得不亦乐乎，唯独宋小宝一声不吭，一个人坐在前面，仿佛与他们隔绝。直到杨迪放了一首老歌，宋小宝会唱才活跃起来，但他的歌单显然都是他那个年代的，他一抢戏，范丞丞、汪苏泷就变成旁观了。现如今大家都开始怀念周深了，究其原因，主要是因为周深足够真实，一点明星架子都没有，并不像其他流量明星，不是给自己树立人设，就是按照剧本往下进行。也正是周深的真诚打动了屏幕前的所有观众，不然的话也不会圈粉无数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有周深的镜头就一定少不了名场面，哪怕一句话不说，光站在那里就给人感觉浑身是戏，看点满满。作为一名实力派唱将，周深在这档《青春环游记》中让我们看到了很多不为人知的一面，既接地气又不浮夸，颠覆了不少观众对他之前的认识。没看节目前，大部分观众都以为周深是一个仙气十足的美男子，看完节目才发现，原来生活中的周深居然如此搞笑，妥妥的喜剧人。这种反差萌牢牢抓住了观众们的眼球。反观宋小宝就不一样了，他本来就是一个喜剧人，但严格来说，除了春晚小品外，宋小宝并没什么出圈的作品，近2年的舞台表演更是褒贬不一。
很多时候都是为了搞笑而搞笑，结果就是氛围没烘托起来，还导致现场一度陷入尴尬，隔着屏幕都能抠出一个30亿听。所以事实证明，想要俘获观众们的芳心，不是一件轻而易举的事情。而周深散发出来的魅力无人能及，这也就能够理解为什么第3季的收视率远不及第2季了。总而言之，第3季《青春环游记》还是值得一追的，但没有了周深，节目失去了很多看点，观众缘也远不如从前令人心动的 Offer 3。同样刚开播就在豆瓣斩获了7.5的高分。当然，除了周深，杨洋也是一大看点。第2期节目中，杨洋终于和大部队会合，一起开始了录制。本来杨洋能参加综艺，小编是很期待的，但他集体中就是有一种格格不入的感觉，就像你陪爷爷奶奶去旅行，无聊但又不能表现出来。唯一能聊得上天的同龄人范丞丞还和自己不熟悉，根本无法开始社交。但其实稍微多了解一点，就会发现其实私下的他性格有点跳脱，之前的某综艺给他带来了很大的心理阴影，导致很长一段时间没有上过综艺。但牛气满满的哥哥这档节目帮助他重拾信心，而这次参加《青春环游记3》也让网友直呼惊喜。最搞笑的是贾玲亲自下场八卦，表示杨洋很久没有参加综艺节目了，他们这个节目有什么吸引力？杨洋的表现有点出乎意料，说实话，我其实大概能猜到杨洋的搞笑基因会被激发出来，但没想到他竟人设崩坏，模仿宋小宝的神情惟妙惟肖，偶像包袱都不要了，但是却也激发了除了奇妙的化学反应。如今《青春环游记3》第2期终于全员集结，然而节目效果却没有达到预期。当然，这不是嘉宾的祸。说实话，正片剪得像花絮，嘉宾好不容易找到状态，然后一整期节目就结束了。基于校草杨洋的综艺感有童话的趋势，在节目中人设崩坏。但网友最怕的是杨洋摆脱不了基于校草的宿命，纷纷呼吁请珍惜你的颜值。杨洋出现之前一整期都是导演带着大家吃，网友神评论：为了一个酱油推广，胡导也太拼了，这一季笑点太少。大家都重新刷起了第2季，导致第2季播放量激增，不少网友吐槽都要刷出包浆了。看过一位热心网友评论第2季嘉宾阵容：平时说话反应快又带梗的在一起才好玩，贾玲、周深、杨迪都是这种类型，范丞丞也是这种类型，只是相对没那么明显而已。朗朗带给大家的反差很大，因为大多数人都是带着探究艺术家的眼光期待着他，呆萌就很可当。确实，嘉宾之间要很快的懂梗接梗才有火花。沙溢也参加过《青春环游记2》第1期的录制，还有多搞笑，相信不用多说。但在隔壁某奔跑节目中，沙溢偶尔抛出一个梗，后面却没有人接梗，那一刻简直尬到小编我脚趾抠出30亿听。没有拉踩的意思，只是就事论事。新加入的汪苏泷幽默感不用多说，网友经常调侃他和他的音乐各火各的，他和这档节目中的嘉宾比较搭。毕竟大家都是嘴快的人，宋小宝可能比较适合欢乐喜剧人那种小品类的节目，提前编好的梗本身自带幽默感，这种形式表现出来就很好笑了。但他跟真人秀综艺始终不太搭，拿胳肢窝式的搞笑有点太腻，略带夸张的嚎叫式梗让人接受不能。虽有时候跟大家不在同一频道，但这一期明显慢慢融入了春游家族，还是值得期待一下的。要说这次的亮眼的地方也是有的，就想起面说的，杨洋扔掉了偶像包袱，但没想到杨洋放开拳脚玩游戏，不仅仅让自己变得很搞笑，成为了节目的看点，同时也激活了范丞丞。范丞丞虽然是流量明星，但他的意志却没有偶像包袱，所以他在任何综艺都很放得开，一点也不拘谨。范丞丞在《青春环游记》第2季也一样是放飞自我，毫不顾及形象。但是这回杨洋来了之后，彻底把范丞丞的属性激活了。范丞丞和杨洋有些相似之处，两人都是流量明星，也都是颜值很高的明星。看到杨洋如此放飞自我，范丞丞也在不知不觉中彻底把自己打开了。比如在小品台词接力游戏中，范丞丞看到杨洋各种搞怪，于是他自己也参与其中，那搞怪的小品台词堪比原作。再比如呼啦圈游戏中，范丞丞直接表演了绝技脖子绕呼啦圈。范丞丞的脖子很长，一直以来都被贾玲等人叫做大白鹅，可没想到脖子长也是有作用的。这呼啦圈转起来风声鹤唳，霸气十足，现场所有人直呼佩服。杨洋和范丞丞2位高颜值偶像全然不过偶像包袱，他们搞笑又养眼，怎能不叫观众喜爱呢？杨洋的到来不仅激活了范丞丞，同时也激活了整个《青春环游记3》。杨洋来之前和来之后，节目内容和游戏设置并没有任何区别，可杨洋就像是催化剂一样，一下子把所有嘉宾都串联起来，节目气氛一下子就不一样了。虽然《青春环游记3》刚一开播时口碑不好，因为这群固定嘉宾像是没有睡醒一样，
活力不足，做游戏提不起兴趣，搞笑也很敷衍。如今随着磨合期满满的过去，于是我们看到在第3期节目全员火力全开，一时间感觉熟悉的青春环游记又回来了。周深的推出对节目影响很大，杨洋的到来多少弥补了一些损失，期待这部综艺后续的发展吧。好啦，本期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欢迎宝宝们来评论区一起留言讨论。喜欢本期内容的可以点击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哦。